大家好，我是大莹。马上快要过年了，饺子是我们过年必吃的美食，特别是大年初一，我们这边家家户户都吃饺子。白菜可以说是白菜之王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寓意也是特别的好。白菜又说是百财，过年来上一盘白菜饺子，寓意着新的一年财源滚滚来。我们在做白菜馅料的时候，要挑选这种青叶的，青叶的一般水分含量比较少。先把白菜叶的部分切下来，把白菜叶一片一片的掰开。然后准备一盆清水，加入一勺食用盐，把白菜放进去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控水捞出。这样颠一颠，能更快地晾干表面的水分。然后把晾干水分的白菜切成细丝，尽量的切得细一点。再这样切成白菜丁，不用剁也切得非常碎。切好以后收入大碗中。现在重点来了，在白菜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很多人用白菜做馅料的时候，一般都会撒上食用盐，杀出白菜里面的水分，这样不仅造成白菜的营养流失，吃起来还失去了白菜原有的鲜香味。用食用油锁住白菜里面的水分，这样白菜吃起来会特别的鲜嫩。这是我在超市里买的瘦肉。我们在调馅料的时候，选择这种肥一点的，这种肥一点的猪肉做出来的馅料更加的香嫩。先把猪肉切成厚片，再切成条，最后切成小丁。准备一颗大葱，切成片儿，一块生姜，切成片儿，切成丝，再切成末儿。全部切好以后，和猪肉放在一起剁碎，这样葱姜味会更好的融入猪肉里面，这样吃起来会更加的香。并且还吃不到生姜的颗粒感。肉馅不要剁得太碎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把肉馅放入大碗中，下面开始调味，加入料酒，加入生抽、老抽、适量的蚝油、一勺食用盐、一勺白糖、胡椒粉、少量的香油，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一直搅拌到肉馅完全吸收料汁。搅拌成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再往里面打入一个鸡蛋。肉馅里打入鸡蛋，不仅能保留里面的水分，吃起来的口感也更加的嫩滑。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搅拌到有点拉丝，感觉有点粘稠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看一下我们这个白菜，一点水都没有。然后再加入调好的肉馅，加入少量的食用盐，这样白菜会更加入味儿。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到白菜和肉馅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准备几颗小葱切碎，切好以后放入馅料里，再浇上熬好的热油，激发出葱花的香味儿。用筷子搅拌均匀，馅料搅拌好以后放到盘子里，这样调出来的馅料就算是放置两天都不会出水。用这种方法调出来的馅料吃起来特别的鲜香油润，喜欢的话赶快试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